现切鲑鱼生鱼片搭着意大利青植乳酪，口感绵密有嚼劲，扎实 Q 弹的猪肉块内含新鲜鹅肝，配上酸黄瓜一起吃，清爽不油腻。或是低温烘烤七小时的鸡腿肉，淋上特制荷兰酱，浓郁奶香让人意犹未尽。来到台湾生活打拼两年，46岁的渡边功利与太太林静怡，去年7月在台中草悟道附近开了这家法式餐馆。那因为是我们先有这个地点嘛，就觉得这边环境也好，然后他又喜欢台湾，喜欢台中，所以就开了店。对他来说，厨房就像是战场，一丝一毫不能松懈，每一道料理都秉持严谨认真的态度，每一个步骤马虎不得。店内的装潢、桌椅设计，一直到菜单，渡边功利将过去留学法国的饮食和生活氛围全部搬到台湾来。问他为什么在料理上这么坚持，他思考了很久，却说出了一个理所当然的答案。Beyond fait tout le chose。哦，那是 normal。他说应该是这样，再怎么问他的回答还是这样。他觉得就在工作上面，他觉得就是要把它做到最好。厨房里的他严肃不苟言笑，面对客人却相当活泼。他们食材都很新鲜，然后他们的寿司本身的调味其实不是一般在外面吃得到的，看起来是比较严肃了，但是实际上在食材方面，它有它的坚持吧。渡边功利的家乡在日本长野县，冬天很冷，常下雪，因为这样让他很喜欢台湾的气候。他们家乡都是0度，对，是下雪的。像他生日11月底嘛，对，自从到台湾之后，他就说他之前从来没有在他生日的时候穿短袖。渡边功利还不太会说中文，不过台湾却是他决定要落地生根的地方，要用自己最热爱的法式料理继续跟台湾人分享交流。